今儿是私藏浪漫开播的大好日子，我们今天呢欢聚一堂，只为给大家送上最好的服务。哟，首先，让我们邀请几位戴瑞银行的同事以及领导，先分别的介绍一下自己。其实我待会儿应该来个纸，眼泪消失。来呗，佳宁，从你先开始呗。谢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瑞银行的客户经理助理，我叫涂小宁。哎，领导。Hello， 大家好。由于这个前期的关系啊，前期的关系，我就介绍我是戴瑞银行内控合规部的季玉恒，季老师啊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来呀，下一位，珍儿姐。大家好，我是戴瑞银行的客户经理饶静。自己给自己掌声。陈浩哥，你来。我来呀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朱成浩，是戴瑞银行拓展一部的高级客户经理赵方刚，也是这个饶经理的头号竞争对手。行。戴老师来，可以。来，可以啊，快。戴老师先来吧。快，女孩先来。还推了起来，行。大家好，我在私藏浪漫当中饰演的是林唯一，然后我是咱们公司的前台啊，这是我的一重身份，我还有二重身份，这个呢就是让大家看剧就能够非常明了的知晓。然后我还是小宁的闺蜜，然后齐豫的女朋友。就你身份多、啊、厉害厉害厉害啊。戴戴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戴云帆，在私藏浪漫饰演齐豫。齐豫呢也有两个身份，一个男友，一个司机，还有一个另外一个身份，后面再揭晓，好吧？可以可以。啊，既然我们大家都已经把自己的身份介绍完了以后呢，好，我们先来跳一个健身操，活动活动我们的身体，也给观众粉丝朋友们展现一下我们行的精神面貌。好，我先给大家放一下啊，这个手势舞是什么样的啊，大家先学习一下。好，那就让屏幕前各位也一起学学习，咱们一起。这手势舞应该是明明跟奥的特长吧。谁跟奥的特长啊？谁 who？ 我跟你说，前段时间我跟张老师一块录完，我发现这个是他的这个特长，他很擅长做手势舞。佳宁的真的，佳宁特别适合，真的。所以很可爱。对。你得把屏幕的亮度稍微调低一点儿，调低点儿啊。对，再来一次啊。完了，我跟你讲，这对于四肢不协调的。嗯，还需要再来一遍吗？这个比较简单。没看清，就凑合来吧，凑合来吧。那我就放音乐，我们就开始了。咱就看谁做错啊，咱就看谁做错了，对错的。三二一，我放了啊。好。像吗？对对对。好。我就感觉跳的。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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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，魏老师，你看到有人跳错了吗？作为内控合规部，该纠错了啊！我刚才发现有几个没跟住拍子的，我就不点名了，咱们自己哎自发举手承认一下错误，好不好？好嘞。有乱跳的啊？谁？张老师，你是不是乱跳了？是吧？这个？啊，这样的。这意思就是八点，八点。看个私藏浪漫八点、哦哦、原来是这个意思是吧是吧？哎，那能不能按照你这个节奏我们再来一次？这我这个有点慢，咱可以稍微还是按照那个音乐节奏嘛，哒哒哒哒哒哒，对，好好好好，来来，魏老师带一下节奏，我们来一次好不好？咱们打拍子啊，好，咱就跟这个啊，走七走八点八点私藏浪漫八点八点私藏浪漫怎么样？这个可以啊。
过关过关，行行行，真不错呀。好，那我就这进入下一个环节了啊。行，下一个环节。众所周知，咱们银行都有 KPI 啊，我们今天有一个集体的 KPI。为了庆祝桑拉曼7月31号开播，我们努力把直播观看量冲上310万，大家齐心协力，都拿出当家绝活来。完成 KPI 的话，我们必须得发一个美美的自拍庆祝一下。啊，完不成的话呢，我们得发2条微博，用自己的方式安利私藏浪漫。都听明白了吧？嗯，听明白。OK， 那就一会儿咱们结束以后就可以进行来操作这个事情了啊。嗯，好，好的，好，那我们现在进入下一个环节。既然我啊，我看水都已经流下来了，给我挺忙的，忙的呀啊，给你忙活了，够忙活的啊。来啊，既然我们要冲业绩，就得拿出点观众朋友们感兴趣的，那我们就得从身边的人下手。直接来快问快答，爆料观众们不知道的戴瑞银行的八卦，扛下活。好哦，那这个就是抢答还是什么？咱们随机打，我直接提问，好不好？大家一起来回答。好，一起来回答，一起来回答，总得有快有慢吧？对，咱这个网有快有慢。哦，那是吗？那就领导先来吧。领导来吧。领导来来来，你来啊。开始了啊。哪一场戏 NG 最多？我快问快答。快问快答。我咋了？那是呆了呀。不，你这卡了。没有没有。哪一场戏 NG 最多啊？是的。哪一场戏 NG 最多？我们跟张老师都一条过，基本上最多的不应该是咱俩吗？咱俩只要一点不就经常 NG 吗？咱俩，我俩是属于笑场。对，我俩就是在那个超市逛超市，那个55的对视那一下是吧？对，那场戏几乎咱俩得拍的不像实验吧，根本拍不下去。那是我感觉印象最深的一场 NG 戏，就是最多的一次。Top one， 对 ，Top one。OK OK， 好，那我再问一下，珍儿姐，你哪场戏的 NG 最多呀？咱俩吗？不，你可以不举我呀，你可以举别人啊。我除了跟你，我跟别的人都挺顺利。好了好了，但是我也记不起来咱俩是哪一场，你能想起来不？我能反正想起来有一场戏好像有个东西垮掉了。哎呦，垮掉了。那个垮掉是现在说还是后边说呀？后边说吧，后边说吧。那后边说吧，过下一趴。好，下一个。好，下一个，下一个。张老师呢？好，这个我问下一个问题，我问张老师。好，听好了啊，佳宁。平时在剧组谁最爱谁最依，爱到什么程度，依到什么程度？爱人肯定是你呀，谁是爱人？艺人肯定是你呀，你最活泼，是吗？整个只要有你在，那天就是说，但也不是，我跟魏老师在一起，魏老师也是我的小太阳，哦，很难评了。就是你们两个，我就是有点难分秋色。爱人就是一真儿姐，就是。我是人家你说我爱你啊什么的，是爱不是、啊、他可一点不爱呀。啊，对不起，直播我从鼻孔冲上镜头。是这样，你爱人，讲实话咱们6人最爱的应该是戴云帆吧。我觉得应该是戴戴。戴戴就是你想跟他说话你得主动跟他说，你知道他要不就是点一下。我后面不主动跟他讲话了吗？了我慢热不代表我是爱人，但确实爱。对，哎姐，啊，然后我俩就不说话了。云帆就是得熟了以后，你才发现他特别抑，一开始的时候有点收敛，是吧？特别抑，哦，特别抑，特别抑，我觉得特别抑，特别抑。完了以后没有挨人，咱们基本上都全组艺人吧，应该是都还挺抑的，对对，是的，张老师也挺抑的呀。
现场活气、相对吧，相对，因为你想你我们拍的这个东西你肯定要在现场活跃气氛嘛，你不能在现场就可不自由对吧，是的，对，后期整个艺高人胆大是吧我觉得最艺的应该真的是明明吧，真的是我吗？到后来咱整个剧组的口音都被明明带跑偏了吧，都真的是我吗行，我觉得可以。OK， 那接着问下一个了啊。嗯，那我问柯颖啊，谁是组里时刻冲浪达人，会说一些大家跟不上的梗？浩哥，浩哥，哎，啊，有没有可能是实际，不是时刻？哦，实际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一看就是我落伍了嘛，我就确实不行。实际是吧？不是时刻。我是看见嗷嗷就想笑，他不用说话都不行。我长得也搞笑吗？我眼泪出来了。哎、咱们说这个四季和五季，你不会说是五哥吧？五哥是吧？五哥穿达人。我感觉谁是吗？行。我感觉戴老师冲浪挺快的，他有时候就是刷手机，然后会问我没，然后就是一些比较搞笑的，他认为比较搞笑的一些小视频。嗯。然后给我看一下，然后就是所谓的热点，我会讲一些冷笑话。对，有时候真的很冷。他讲过什么样的冷笑话？你能说一个出来吗？还记得吗？我现在给你们讲一个吧。好，行。大家都知道最近不是在比乒乓球吗？嗯。之前的世界第一不是马龙吗？嗯。但是在马龙之前还有一个第一。谁？车水。车水是谁？车水马龙。我问你们冷不冷，笑得出来吗？我在现场就是这样子的话，是肯定拍到了。嗯，咱们就是说这嘴角很难压住。对，嗯，好吧，那我们跳过了吧，说说下一个好不好？好好好。现在大家都在说涂小宁和季玉恒是偷感很重的夫妻。来，其他人来提名一下，你们觉得他们偷感最重的一个场面，啊，大概描述啊，咱们不能具体的剧透。嗯，先从两位实际扮演者开始说一说吧，好吧。偷感最重的，我觉得前期会比较重一点，可能预告里面也有，就是在地下车库那个，我们用衣服遮住了手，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。走走走走走走走，我觉得那场还挺重的。这后面我来那个吧。对，这后面你来那啊，那场戏还偷感蛮重的，包括换工牌对吧？这些还都挺重的。我其实对那个电梯里勾小手指那场戏还挺那个啊，嗯，就是还那场也是拍的时候，当时我俩还说哇塞，我说这个，偷感很重。然后又很浪漫，然后我觉得两个人就是、嗯、就说不上溢于言表那种很甜，嗯，是的，我觉得是在一个医务室那个地方，那俩人把那个窗帘那个地方，哎呀，那这整的确实透感挺重的，那整的我跟春姐都不知道往哪儿看啊。还有一场啊，哦，你记得吗？咱们四个人出去谈业务的时候，那天那个饭局上，啊，他俩在那个饭桌底下，啊，啊，那也是，对，就是大家可能得看完之后才有深切的感触，有感受，对，对对对对，拍的时候咱们反正设计了挺多这种，对，挺多的，确实拍的时候设计的，对，偷摸的，偷偷的，对。私藏嘛，必须得稍微藏一下。这个柯老师跟戴老师呢，你们觉得呢？我觉得也是那个哲明刚才说那个车祸那场。嗯，他是亲历者，他是亲历者。我觉得也是换工牌那场，因为我也是亲历者。我就是那个超市。嗯、超市里、啊、超市那个也是错了。对，看着你俩在那儿，嗯，那其实看来啊，他们两个人无时无刻都是在偷感很重的在进行中，啊，就每一集的每过一会儿就会有来这么一下子，过一会儿就来这么一下子，是吧？有时候感觉会制造一些这种小小冲突、小小碰撞，
对吧？所以我们才会用这种方式去破解那个东西，然后又让大家觉得很甜，主要是这个。嗯，太好了，好了，我们有点走心，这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无时无刻你展开说什么？对，咱们说说刚才哪个地方展开说一说？你说，你看超市说说哪个？刚才你说你超市、啊、你觉得重的那个？行，那个确实那不好说、啊，那个都是在我俩的眼神之间相互之间的传递。我说实话，那场戏我都不敢回忆，害怕忍不住给你发信息。算了，还是别回想了。好，来，我进行下一个啊。那个饶晶跟赵芳刚才戏经常斗嘴，有没有哪句台词是你们临场发挥的，或者在拍戏斗嘴的过程当中有什么趣事？两个人私底下也是这样的相处模式吗？请娟姐回答。我得问问你吧。哦，这个你比较有发言权呀。说哪个？你的问题。这什么问题？就是经常那个有没有哪句台词是临时发挥的？我记得有一场戏我是临时发挥的。啊，就是咱们不是拍了一个集体照吗？然后那个集体照不是放到网上面了吗？放到网上面了以后呢，然后那个饶经理就说，谁把我的照片给我拍得这么丑啊？然后我呢，下意识我正把那个照片放大，我其实下意识的我就把那个就举起来给大家看了一眼，就是他的一个大头，啊，那个是我临场发挥的。然后反正呢，在戏里面呢，这个饶经理确实是经常骂我怼我，不光那个饶经理怼我吧，有时候还挖苦。但是呢，我觉得这个娟姐是蛮好的，她怼了我以后，一般就是收工之前，她会跟我说这个。那个小赵啊，收工了，走吧，姐请你去吃大餐去，会弥补我，就是典型的一个打了一巴掌会给颗糖吃这种情况，还是蛮好。你可拉倒吧，我怎么觉得你这个天聊的有点跑题了呢？人家问你哪一场戏是临场发挥的，说来。其实咱们很多的戏都是临场发挥的，对吧？因为导演给我们的空间很大，他最后对我们这条线比较熟络以后，其实在我们正戏演完以后，导演都不喊咔，就看咱俩在那儿怎么演。所以如果导演不喊咔，估计有的我俩能演到天荒地老。好家伙！所以就是碰撞出来的很多这样的小惊喜，也希望大家可以在今天晚上我们这个剧上之后，然后大家亲自去看吧。谢谢。好，谢谢。下一个，三位男主演站在角色的角度给大家分享一下追人的小妙招。来，魏老师请。追人的小妙招就是，如果你在哪怕十年前喜欢上他了，你要坚持自己的最初的选择，然后更重要的一点就是要持续不断的提供一些情绪价值，除了很稳定的情绪价值之外，你要投其所好，这个很重要，对吧？你如果觉得啊，我也不了解喜欢什么，你可以多看看他的微博，是吧？随时关注他的动态，然后了解他真正喜欢什么，生活里需要什么，你这样才能提供给他充分的、充足的情绪价值，才能让女孩子真正感受到你对他的关心和爱护。对，这是当然，我觉得这个也是我演完那个角色、演完这部戏以后，才真正慢慢的去感受到的。那我想问一下，请问你是还没有从角色里面走出来吗？现在已经过去了这么长时间了，走出来了吗？又卡了，又卡了，到这个问题你就卡了，米面啊？没有，我是只要但凡播完，我就不可能从角色里走出来。啊，对，哎呦，厉害了，厉害了，学会了，学会了，是不是？你好，这些角色都是你生活里、生命里的一部分。好的很。所以你的意思是你走出来了？我也是，没走出来。不，我走出来了。但是当我看到大家的时候，我又回去了，没选，瞬间回去。OK， 下一个问问戴老师，戴戴。哎，咋了，二哥？他现在叫戴。咋？你刚才没听我说话呢？你忽视我？一样的问题是吧？一样的问题。那个，我这个人物吧，其实刚才哲明说的，我只能提供情绪价值。嗯，对，因为
因为这个人吧，我先不剧透了，就这个人有点些许的小自卑丢丢，但他不是那种自卑，只是来自于两个人的身份的原因。所以这个追人的小妙招是啥呢？啊，因为情绪价值嘛。啊，二你来。对对，二来吧。人好，我来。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能够去让对方，首先啊，我觉得要会做家务，哎，然后你要会这个维修，哎，然后你同时你也可以去逗他开心，然后人家骂你的时候你还不能张嘴，你就只能听着。哎，然后他指东你就得往东去，指西就得往西去，反正就是全身心投入，任何事情就是以对方为主，没了。哎，就这样。哎，咱们要学会把那个三明治往嘎子窝里放。哎，三明治往嘎子，啥意思？没哦，你们穿着那个羽绒服是吧？在那个不是拍那场戏，我不是给他拿那个送那三明治吗？对，然后完事以后呢，我就从那个夹那儿了，夹在那儿了嘛。他就一直对我这事儿耿耿于怀，嗯，行，哎，好，对，分享完了以后，咱们下一个啊，问问魏老师跟张老师，请用一件事来形容对方，可以是饮品、食物，也可以是动物。您觉得季宇恒和涂小宁分别像什么呢？我觉得魏老师像，就是像边牧的男友，很聪明，很智慧，就是很可靠，值得信赖，而且很专一。他应该就是完美男友吧？边牧我很喜欢，边牧很喜欢。有时候有对，有时候在网上看到边牧跟我的对比照，我觉得还真挺像的。对，有时候不管遇到什么事情，他总是能帮我解决，然后用很好的方式，又顾及我的感受，所而且他洞察力又很强，所以我是觉得，如果谁要是有幸找到一个边牧型男友，像季宇恒这样，那真的就是这个可能是拯救了银河系吧。对，他是那种默默守护也同时是陪伴，对吧？边牧型男友，这可以，又学了一新词儿，又帅。边牧型男友，边牧型。那周成奥不得是哈士奇啊？嘿，对，嘿，对不对？有点这意思。我有吗？有。你把妈去了。好吧。对，你说什么是什么，听着我就听着。好，该来。魏老师说一下佳宁。我觉得涂小宁他就像是就像是那种，我怎么形容，就是一杯蜂蜜泡在了温水里面，就是你每天都会感觉很需要这杯蜂蜜水，无论是这个早上起来喝上这一口，又或者是你在胃里不舒服身体不舒服的时候，他总是在最需要的时候能给到你那种温暖和那种甜蜜。同时涂小宁这个人很阳光，也很热情，很大方啊，对待事业就是一丝不苟，同时又不服输的这种精神，我是感觉会有那么一点点，如果一定要去这么形容的话，就像是一杯甜甜的蜂蜜水一样，能够带给别人能量、治愈、温暖、舒适。对，哎呦，明明你真能说呀。你太厉害 了，哎，别了，你太厉害了，对，就是这是给我的一个感觉，厉害厉害，好的，那就是蜂蜜和边牧的爱情，哎，可不，哦、可不，好的 ，OK， 好，那个再接着往下进行啊，那问一下这个柯隐和戴老师，用三个词语来形容一下对方。戴老师您先。你来吧，你先来吧。我觉得吉玉是一个，因为我们的爱情是从校园时期开始的，所以我觉得会形容他青涩，然后干净，然后是形容角色吗？还形容人啊？咱们是拒绝角色，拒绝形容对方，对角色是吧？对，啊，
所以你觉得你生活当中跟他形容的不太一样是吗？没有，我说他，我以为他说是齐豫那个劲儿吗？是在说他是在说齐豫啊？你想到哪儿去了？我说以为说评价对方的，我说他这么评价我，怎么评价他呀？啊、哦，不是，这感情从始的吧？我真服了你这个脑回路。你闭嘴， okay. 我来说。好，你说。你接着，我不记得我说什么来着。然后第三个就是，在我的观念里面，我觉得他是一个，让我很 OK，OK， 好，来，对对，零一三个词形容对方，富二代。第一个词富二代，然后呢，不装。OK。美丽大方。OK， 真的很浮于表面啊，真的很浮于表面，一点不走心。快问快答吗？第一声想到那个词。OK，OK，OK， 好好好，说的非常好。需要延展一下吗？延展一下吗？要展开说一下吗？需要延展一下吗？啊，不延展了。不想听了。啊，那你们私下等待会儿结束了以后，你们私下再延展吧，好不好？行，我 OK OK， 我看他们私下我追人。啊，你想听吗？不用不用，我说私下私下是吧？行，好的好的 ，OK， 那我们就搬上台面了。好，来，我们这剧呢叫做《私藏浪漫》，那么请问你们觉得剧中最浪漫的时刻是哪一段？来，佳宁，从你先开始，我们每个人都说一个吧。是吗？有一场戏，我记就是很多浪漫，我已经不能说了某一场戏，我只是觉得有一个是很特别的浪漫。OK， 就是我们两个已经进入，非常稳定的整个不管是工作还是感情当中，我们两个有一场在停车场针锋相对的戏。嗯，我就觉得那种有点像史密斯夫妇的那种即视感。哦对，然后再看，因为他要看到最后才能看到这种感觉，就是又甜，但是呢，就是两个人又憋着劲儿，然后互相还要，是偷感很足，两个人都要骗对方，但是都不是真的骗，而是要为了隐藏自己的工作的，就很有意思。我觉得后面也是另外一种甜吧，大家也会喜欢的。对，好啊。Okay, 说的这个我记忆深刻，我觉得特别那场戏特别有意思，就是我俩的身份都是那种就涉及到剧透了，不说这个，但是特别有意思，那个对，特别有意思。然后我说一个我觉得特别浪漫的哈，其实我仔细想来，拍了这一整部剧完了以后，给我一个最深刻的一个体会，就是因为我是十年前就喜欢他，我呢又是知道这场爱情的初始阶段是什么样子的，以及他最开始我喜欢他的那个样子，以及他的整个人的性格。但是我现在决定跟他结婚和他一起生活，是因为我既喜欢曾经的他，也更喜欢和接受现在的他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浪漫的事情。就是我不是为了让我满足我十年前喜欢他，然后现在我终于得到他了而要跟他在一起，而是因为他一直不变的这种感觉，以及他现在的样子，他对待工作、对待生活的态度，都能够让我接受和喜欢。我觉得这个是一个特别浪漫的事情，两人特别契合的一个时刻。对，太好了，心心相印啊，心心相印。可是，他就是在这里边你们这个感觉的呈现。磕得起来，一定得磕。八点马上。马上磕，马上了，马上了，不久了。OK， 来吧，菲儿姐，说说你觉得最浪漫的时刻吧。其实吧，我觉得跟陈浩的每一场戏都非常的浪漫，而且我们这一对所谓的 CP， 包括这个浪漫，可能是在原有的书粉大家就是预想之外的东西。所以在这儿呢，我觉得也不要过多的去透露情节，但是我想跟观众朋友们说，本身你们接受我们这一对的爱情也是一场浪漫。对，因为我觉得是从头到尾每一场戏都很浪漫，因为有了一点一滴的浪漫，才积淀变成了最后拥有一个非常
好的结局。嗯嗯，太好了。嗯，期待每一场浪漫。陈浩哥，对，嗯，那我这个接着我这个张仁姐说的往下说，确实啊，就是每一场戏都是很浪漫的。但是呢，我印象最深刻的一场戏呢，其实就那个场景啊，确实让我现在我回想起来，那个画面真的是很美妙。就是那是一个海边儿啊，那是海边儿，然后呢也喝了点小酒，在戏里面啊，夕阳西下，然后两个人呢在那个地方会有一些情愫的产生，然后情不自禁呢会跳起舞，然后。非常的，我觉得那个感觉是让我回想起来会觉得非常美妙的那个场景啊，对对，而且拍摄的那个地方，我也觉得会呈现出来一种非常有故事感的氛围在里面。所以大家，对，因为当时上天把那个最美的晚霞留给我们来完成了这一场戏。对，而且我记得时间其实挺紧迫的，因为晚霞的时间它很快就会过去了，但是我们抓住了在最后即将。消失的那一刻，把最好的东西留在了那个瞬间。稍纵即逝，即逝永恒。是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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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说得好，说得好。好，下边二位的浪漫吧。好，来说说二位的浪漫。期待你们，柯老师。期待你们一场那个夕阳的戏。然后，其实我自己印象最深的也是一场落日的戏，就是杀青。哦，对。对。我也是那场。我们那场戏也是在追落日来着，然后就是在，而且那个景儿真的蛮漂亮的。对，在厦门什么塔，然后就是因为我可能就是一个什么都不缺，然后就比较喜欢这种自然风光，然后就是有人带我看这种落日啊、海边啊、星星啊，我就特别开心。然后就是那一刻我觉得没有选错人，对，其实我爱对了。哎呀，我们都是看日出啊！你们是看日出啊？日出。老师，我突然想到，咱们俩有一场戏，就是你后面，就是我俩第一次十年以后见面，你抱着雪翁跟我说啊，那个今天就会有8:10准时打开电视，就是因为那个拍魏老师的时候，你看见后面那个，我这样看着他那个灯突然一亮，他后面的灯就是他的光环，就是。好浪漫呀，就大家一会儿就能看到，因为它后面有一个大的 LED 的那种广告牌之类的哈，一个心形的牌子突然就亮了，然后我抱着一个大熊出现在他面前，太期待了，一会儿就能看，对，期待期待期待，还有倒计时还有13分钟，马上了马上了，行，那我们也进度，戴老师快你说一下。大一样的，都不一起说了吗？也是夕阳那场。哎呀，你可真是省事儿啊，戴戴。我刚才我以为我让他先说，以为说不一样一场，结果说一场戏，你就瞧瞧。是你俩挺有默契的，好浪漫啊！哪有浪漫啊？好浪漫、啊，真是优雅。磕到了，磕到了，磕到了！我天，好。好，没有了，就说了，戴戴。我真是那场戏。好 ，OK， 好，我们接。大直男。什么什么不是，我觉得你们如果就是要丢出一个词语了，是否是可以展开的说一下为什么他是大直男。哎，等会儿，谁不是大直男？不是，你别把话题撇偏了，我就服了。我们仨是大直女，我们不是大直男。对，我们仨是大直女。好，没人，我们下一个问题。 OK， 好。哎呀，我们都在很努力的爆料啊，想让观众朋友们知道更多精彩的故事。不知道大家这咋还有串词儿啊？啊，是吧？还有串词儿是吗？那必须有呀，那必须得有。专业，给到了我呢。满意的话就叫上家人和朋友来支持我们的业绩啊。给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上点就是真家伙了，默契大考验。大家看我们朝夕相处戴瑞银行的各位同事们有没有这个默契啊？我来介绍一下这个游戏规则，好吧？那我们两两一组接受默契挑战，比如我说颜色，然后我再说 3, 2, 1，你们就得说。但是呢，这个是这样的啊，如果我说 3, 2, 1，你们就得说英文的颜色；如果我说3, 2, 1，你们就得说中文的颜色，懂了吗？
文行不行呀？啊，好，那就是中文哈，我开玩笑，我开玩笑的。好，比如说红色、黄色、绿色，如果两个人都说了同一个词，就通过了这个默契考验；如果说的不一样，就挑战失败。每组三个词，我们看哪一组答的最多。OK， 好，好，那我们就开始进行挑战了。嗯，首先出战的是魏老师跟佳宁，来，请听题。第一题，零食。好，给你们一会儿的时间思考，想好了没有？零食，好，我说三。二一说大黄酥。哎，可以可以 give me five、yeah. 蛋黄酥、我咋就这么不信呢？对啊，你们我咋也不信呢？我俩拍了一部戏还需要串通吗？对，我们两个有一场蛋黄酥的戏是我送给他的当做谢礼。嗯，我们那个蛋黄酥在戏里出现了很多次。对，磕到了，磕到了，我们到时候来看看这个定型信物之类的东西。对，我们的定型信物是蛋黄酥。行，娟儿姐，一会儿我们得加油啊，娟儿姐。好，再提醒下一题，回答，第一道了啊、你们一分、有几道呀？我们，你们三道吗？每个人三道。好，行。天气。三二一，雨天。哎，说的什么？雨天。我们两个同时喜欢铲屎雨。对，那又对了。对，是谁感谢？这小默契，不服不行。下一个。稍等一下啊，这个东西我总觉得是有这个。有嫌疑是我们知道是吧？你俩是不是有稿子？对、那个娟儿姐，你出一个，你现在第三道，换一个，先想一个，你随便出，先想，看我俩的默契。好，来吧，好，随便出啊，来吧，嗯，你们小时候得是有的啊，就没有那不行。什么？小时候最喜欢的啊，你出吧。你说，我来随便出一个，好吧？好，你出一个。那我说一个，鲜花、是吧？花，嗯，对，来吧，好，二一，一，白玫瑰。佳宁，我跟你讲，佳宁也是这样，不说话。我说白玫瑰。白玫瑰也是最爱的花儿。嗯，图小宁喜欢的花。对，你要说这，你们两个人喜欢什么鱼，对吧？什么鱼？尼莫。对，你但凡要说这句，我俩一起都有这个。对。OK。比如说最喜欢什么狗啊？啊，边牧。我们可能是这样，就是比如说你喜欢喝什么水呀？啊，喝蜜水。你俩就废了，浩哥。行，哎，我说有没有可能是那样？对对，比如说零食嘛。没有，那他说最喜欢女生发型是什么呀？啊，大概我说最喜欢梳的女生的发型是什么呀？啊，高马尾，高马尾。你们的，我懂了，默契。对，我们就是相当于三分得了三分，就是满分。满分。就看有没有人能够达到我们这个水平了。对，那接下来我来问陈浩哥和娟姐吧。嗯，好，行，那准备好了吗？好，那个三，那个下一组，柯老师，好，不，我们最后吧，也行，我们最后吧，你们先来吧，你们先来好不好？好，啊 ，OK， 好，那我问了啊，听好了，来，听好了。OK， 数字倒计时，红色，一、二、五、三，说数字，哦，均颜色，红色是什么数字？数字，
谁说颜色？送你两个字。刚才一个逮鱼饭断了，离谱。再一次，好，老弟，对不起。哎呀，好好好，换一个，这个不算啊，这个不算啊。好，听好了，生肖，生肖，三、二、一，龙。好 ，OK， 零分。好，接着啊，那个运动，好，三、二、一，篮球。好，接着零分。最后一个啊，星座，来，三、二、一，水瓶，巨蟹。好，好，那个血型，给你多多增加一题啊，血型，血型，三、二、一 ，B， 哈哈哈哈哈，不玩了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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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们这种血型的默契也挺厉害，哎呀，可以，好极了，好极了，好极了 ，OK， 这个也很厉害，就是一道不对，最强的默契就是没默契。你一点儿都不对，太厉害了这个。我真服了。我来问一下陈二哥和陈二姐。OK，太厉害了。水果，水果。好，你三二一啊。三，二，一，开始。下一题什么呀？这是。哎，我俩都不说。这样吧，你看着屏幕、啊。我俩都没答出来，能有一分吗？飞扬，一那肯定不行啊。飞扬，你先说题目，然后你说三二一，我说说，他俩一起说。水果。那我再说一个，那个啊，动物，动物。等一下，我这音乐突然打开，你们先说。好，来三二一，说。怎么了？说。啥？聊啥呢？在这儿，啥咋的？是这样。不是你刚说云帆，是你刚说什么？说猪。云帆刚才说了个猪，还是什么？我说说。我说的是猪。你说的是猪。你说猪，我没说出来。我现在有一点点不太明白，是问的这个问题跟剧里的两个人物有关，对不对？当然，当然，当然。对，那我问你哦，你这个猪是从哪儿来的？啊，那个。就是有时候那个张方刚猪有猪脑袋啊。人问你最喜欢的动物。不是，他让你，他让你选一个动物。哦，好，对不起，来第三道题，来，我知道了，跟剧中一定要有关 啊，那个戴戴。OK， 科研出题。我回来了，第三题，饮品，饮品。嗯。三，二，一。酒。红酒。红酒。酒啊，我说对了，对了对了，一分一分了吧，因为你喜欢喝酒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天天就是嗜酒如命的，酒五迷三道的，五迷三道的，对，是的。我记得你俩有一个那个醉酒戏，特别、别甜，有一场那个，是的啊，对，酒特别还特别贵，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再把赵方刚弄破产了。嗯，是的。下题，下一题没了，没了，就一分啊。好，再来，没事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。好，再来。预备，七。啥七？数字四。七。七。你俩是真延迟还是假延迟啊？我说的七，他说的什么？我没听。在我看来，真儿姐来了个七，你过两秒七。没，我确实是七，我确实选七，一点不开玩笑。因为我生日是7月15，所以我就选七。不是，我生日是7月1号，所以我也选七。不是，我也选七。人家总比你强吧？你就跟我对着干。哎，我说两个，咱们一块来一个怎么样？所有人一块来一个。那所有人来一个，来一个。好，说数字。但不能说刚才数字了，等会儿一起比、okay. 好吧？好，一起比好吧？好，然后数字数字数字直接指好吧？这都知道吧？指出来啊，指出来。好，数字数字数字。好，三一，三二一。三是什么？三是什么？三是什么？哎，二是什么呀？戴云帆。二是什么呀？我没明白。就是三二一八点开播，对哦，哎呀，哦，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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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，厉害厉害，戴老师，戴老师厉害，好，厉害厉害厉害，
那个，那我们，你说佳宁怎么了？我看时间已经7:59了。哦，大家要准备开始去看剧了，是不是？好，大家快去。啊，没关系，不，我们不是还一会儿还能有一场直播再陪大家再唠吗？哦，咱先把这顺序顺过去。但是现在还剩最后的一分钟的时间，就是盛情邀请各位可以打开电视的开电视，打开芒果 TV 打开芒果 TV， 可以点一下我们这个剧《私藏浪漫》，准备好迎接这场盛世的来临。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开心，生活甜甜蜜蜜，开开心心看我们的戏。对，希望各位能够遇见浪漫，守护爱情，每个人都甜蜜快乐。今天晚上就能看到刚刚佳宁姐和明哥说的那场小熊的戏。哎，你看，小唐，小唐，8点了，希望大家都快点进来看。对，然后一会儿我们会在芒果 TV 的那个直播间上面跟大家同步观看，然后也会聊一下拍摄一些场面啊的背后的故事，大家也进那个芒果 TV 跟我们同步观看哦。好的，我们一会儿见，一会儿见，一会儿见。然后一起进芒果 TV 的那个观影室是在我们私藏浪漫的官博上面。会有那个入口，大家可以就是看怎么点进去，因为那个好像有点复杂。然后我们也研究一下，陆续的进到那个直播间吧。好，那我们一会儿见，大家一会儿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一会儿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拜。怎么就是最后啊？这个大家应该很久没有陪着自己的父母也好，身边的朋友也好，或者是你的男朋友女朋友一起打开电视收看一个很好看的剧了，所以我跟张老师一起邀请大家可以坐在电视机前，或者是打开你的iPad 数字电视等等之类的，调出来我们私藏浪漫，与家人和朋友一起分享这份私藏在心中的最浪漫的那一刻，好不好？我们最后再给大家说声再见，拜拜喽！看剧的过程当中还有经历的话，哎，可以去到我们下一场直播，再跟继续跟大家陪。